放松一点哈。好了是吧？屁股就没什么感觉哈。疼不疼你？这个扣子卷的，有点。别动，去，到时候给你弄下来。绣完了已经。还出血了吗？没有，没出血。你看这一块，你看你在这个位置看哈，你在这个我这个位置看，你看这里边，哦，和我的一样，这能贴过来吗？能贴过来就是慢，费钱。就时间长呗，得贴过来啊。而且挺费钱的，这个你贴的次数多。